为了变美，人类可以丧心病狂到什么地步呢？从古至今，不管是物理、化学或是医学外科，都在不断促进人们对于美的追求。然而，比起今天我要讲的这个秘密武器，可能这些都是小巫见大巫了。水蛭疗法，从治头痛到减肥，再到爱美人士用它来稀释自己的血液，以此来达到排毒美容的效果。我这才知道，原来水蛭也不单单只是一种爱吸血的丑东西。荒诞医学史当中就记录了这种怪物曾经在医学历史上的地位，是能够与我们现在常用的阿司匹林相媲美的。自古以来，因为水蛭具有活血化瘀的神奇功效，所以在中医药学当中早就占有一席之地了。在中医著作《神农本草经》当中也提到了水蛭疗法。根据资料显示，水蛭的两端都有吸盘，当它准备吸血时，会露出锋利的牙齿，从而穿透人体皮肤。在此过程中，水蛭会向伤口注入一种凝血酶特异性抑制剂，使得伤口无法及时愈合，方便它尽情的吸血。结束吸血后，人体皮肤上面会留下一个三角形的伤疤，因此中医认为水蛭能够钻进血块里面把它吃掉，从而化解淤血问题。而从西医的角度来看，水蛭有一种名叫水蛭素的化学物质，是一种天然的凝血酶抑制素，通过抑制血液当中的血小板起作用，让血液凝结不起来。1885年，有一名男孩出现发烧、全身酸痛的症状，整个人都没有了力气，母亲吓坏了，赶紧找了当地有名的药剂师。只见药剂师带了一个罐子过来，里面装着一些颜色鲜艳、黏黏糊糊的不明生物。母亲当即就松了一口气，救命神药来了！果然，男孩很快就药到病除。大约在50年后，当年的男孩站出来讲述了这段童年经历。那种不明生物实际上就是水蛭，药剂师把它们放进了患者的鼻孔、下嘴唇内侧、胸部等地，有的时候一次还要放4个，用起来特别的顺手，药到病除。而在荒诞医学史中，水蛭的药用价值记录最早可以追溯到公元前1500年的埃及。在早期现代欧洲医学中，药用水蛭则被用来给患者放血，从而达到体液平衡。现在我们听着可能有些奇怪，但在几千年前，放血一直被视为健康的象征，是可以缓解头痛，甚至控制癫痫的。当时的人们普遍认为，人体是由4种体液构成的，分别是血液、痰、黄胆汁和黑胆汁。如果患者出现皮肤变红的情况，就比如发烧之类的，那根据该理论，一定是血液过多导致的体液不平衡。这个时候就要请出吸血鬼水蛭给患者放血，也难怪如此，因为在那个时期，没有尸检，没有什么内部检查。医生只能观察患者的外部表情来判断病情，最关键的是用水蛭放血，远比用器械来的更加无痛。据说曾经有医生就把水蛭放进患者的肛门，以此来治疗痔疮。大家脑补一下画面，虽然有些辣眼睛，但这种较为敏感的患处，直接上器械恐怕只会徒增痛苦。总之，不管是神经系统疾病、生殖疾病、性病，还是急性胃炎、喉炎或是眼科疾病，水蛭疗法的用途远比大家想象的还要广泛，非常的受欢迎。这么看来，需求量大增，水蛭的数量能够跟得上吗？事实证明，还真存在供不应求的问题。据说在当时，法国有3000万名居民，每年要用掉水蛭的数量要超过1亿，这数量堪比我们现代消耗的消炎药。可想而知，当时的水蛭几乎快要灭绝了。最紧张的时候，法国人想要买水蛭，必须要到最高档的酒店花高价才行，否则连水蛭的影子都看不到。因此，许多国家都发现了这个商机，他们争相向欧洲出口水蛭。据说最鼎盛的时期，法国仅仅1年就要进口3300万只水蛭。与此同时，许多穷人都加入了发财的行列，不管男男女女，他们都穿上了轻便的裙子，下到沼泽埋头就是一顿找，然后将水蛭收集起来装瓶出售，收入颇丰。在荒诞医学史中还记录了当时人们专门用来装水蛭的瓶子以及细致的水蛭解剖图。然而花无百日红，到了19世纪末，水蛭的市场热度有所下降，因为在这个时候，细菌理论和细胞学、病理学的概念兴起，人们才得知原来疾病是由代谢失衡引起的，并不是什么体液失衡。因此，曾经红极一时的水蛭疗法就被打上了问号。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水蛭也遭遇了脱粉回踩。一方面是部分历史学家认为水蛭疗法的风靡像是把人类带进了吸血鬼时代，另一方面是部分医生，根据他们透露，其实一直以来水蛭疗法都缺乏严格的安全监管。在荒诞医学史当中讲述了这么一个失败的案例，在1819年，一个2岁的小女孩被水蛭咬一口就失血过多而死，因为水蛭的唾液当中含有能够稀释血液的成分，其效果还可以持续很久，所以病人在被水蛭吸血后还会持续出血一段时间。通常情况下，一条水蛭用于治疗是不够的，用到水蛭的数量可能极其的多，所以才会出现医疗事故。维克多·布劳西斯是19世纪以来最血腥的医生之一，他曾一次使用多达50条水蛭进行吸血治疗，而另一个医生则用了130条水蛭在一个可怜家伙的睾丸上来治疗淋病。
当然，这些问题是一直存在的。之所以前后风评不一，全都是因为很多人都在向前看齐。要知道，疯狂的水质贸易让一个利润丰厚的跨国产业迅速发展，这其中受益人包括了水质收集者、农民、进口商、出口商、药剂师、庸医、二道贩子等等，涉及范围极其广。那么多人靠着水质赚得盆满钵满，自然是要把水质疗法捧上天了。在那时，不管你是发烧、牙痛、头痛或是痔疮，医生几乎都会主张用水质来治疗各种问题。而且比起刺破皮肤来取血，水质似乎提供了一种更加温和的方法，尤其是一些较为私密的位置，把水质放进去来得更加方便快捷。鉴于这么多益处，虽然水质疗法看似被质疑了，但实际并未完全翻车，只能说热度稍稍有所下降。直到后来霍乱肆虐，人们这才发现水质疗法根本就不起作用，这才慢慢衰落了下来。然而，从20世纪50年代开始，水质又重新回到了人们的视线，因为外科医生发现，水质叮咬时会向皮肤释放一种天然的麻醉剂，能够使患者感受不到它们的存在。而且，水质的唾液具有抗凝血特征，有助于防止血栓并促进血液流动。莎拉·托勒顿是一位来自悉尼医院的外科医生，他遇到一名叫做科尔的患者，对方在使用落具时不幸发生了意外，必须要做手术把手指头重新接上。可考虑到手指的静脉动脉全部都严重受损，如果血液无法恢复，那很快便会发生肿胀，最后只能切断血液供应，宣布手指死亡。这个时候，莎拉想到了水质疗法，她将水质放在了科尔的无名指上。这种动物非常善于注射适量的抗凝剂，以便血液流动而不伤害组织。果然，手术非常的成功。这次的案例足以证明，水质可以缓解静脉充血，避免受损皮瓣当中的组织死亡，在外科手术中起到了重要作用。2004年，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正式批准药用水质可以用于重建和整形手术。除此之外，一些医生还用水质治疗许多其他疾病，包括了静脉曲张、动脉阻塞、骨关节炎，甚至精神疾病。但水质疗法也存在着明显的副作用，比如爆发严重的过敏反应或者细菌感染。现如今，水质重新流行了起来。还记得视频开头所说的，水质被用来做美容的事例吗？这种另类的美容疗法虽然听着很怪异，但一度深受人们的追捧，其中还包括了知名女星黛米·摩尔。其实除了水质这种黑暗疗法，荒诞医学史当中还有许多惊悚荒谬的医疗手段，有些像水质一样被革新沿用，但更多的已经被科学证明完全无用。书中有大量珍贵的真实照片，当时的手术现场、骇人的医疗用具、传遍大街小巷的医疗广告等等。这本书能够让我们看到，在科学萌芽时，人们的疯狂与愚昧，而在这背后是人们渴望生存的本能。作者在书中说道，今天我们能够从分子水平来抗击癌症，我们现在所使用的很多办法是前人做梦都想不到的。梅毒、天花这样的病已经不再是社会性的沉重负担，我们很容易忘记，在这前进的一路上，革新者曾经遭受嘲弄和羞辱，病人承受着医生的错误，有时因此而死。没有那些敢于挑战现状的人，今天的医疗成就就无疑能够实现。所以推荐大家读一读这本书，一本讲述了西方医学史上疾病荒谬治疗方法的著作。医学历史上暗黑医生的集锦，有的喜感，有的迷惑，有的惊悚，让人捧腹大笑的同时，又忍不住深受肉疼。那好了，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那看完今天的视频，各位是不是对水质大为改观呢？话说这种其貌不扬甚至有些令人讨厌的生物，竟然有一段如此奇妙的历史。还是那句话，凡事不能只看表面。那如果觉得视频做还不错的话，也别忘了点赞、收藏和关注。我是郑郑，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